你好啊，小豆豆。大胆妖孽，我一看你就不是人，我好心把你放生，你却祸害满池子鱼下遭殃。你脑子让门挤了吧？我哪里长得像人？少啰嗦，今天我要收了你！好大的口气！妖童小弟，竟敢在我面前班门弄斧！天天了，哈哈哈哈哈哈！谢谢你把我放了，我给你点个赞。不行。